深深斩钉，还不可以计时哦，还不行哦，还不行。他刚刚其实在后面他一直被我威胁，就是说你先不要计时，不然你就对走着瞧这样。好了，我的评比完成你，谢谢。好，这些有点浮夸的封面，然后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世新大学公共关系及广告学系，今年大四，那这个名字很长，主要是修行销跟策略跟广告相关的科系。那我今年21岁，要强调一下，我是应届生，然后所以以这张照片证明，因为太多人以为我28岁、35岁、42岁之类的。对，虽然大四这个年龄，其实我相信应该很多人跟我一样，会有一种，对，在一个最后人生我要跨到现实的最后的一道防线上面在挣扎的，我是这样子没错啦。我相信应该现场很多人在寻找自己所要的定位。那么我是一个有很多身份的人，包括像是我是助学员。包括大型的活动、百货公司，然后行销活动，甚至是一些记者会。那这张是法拉利姐张婷婷，她的新歌发表记者会。发表她前阵子在电视上有藏过一段时间，就是她这个很荒谬的时间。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搭配我们讨论。那同时我也是一个 share girl， 那包括接待、包括活动、包括像是品牌大使等等的，像是苏格登，我之前做过苏格登。大使等等，就是比较多是形象的表现的那种工作。那再来，除了我是形象之外，我也管形象，对，我也是一个督导，就是要去控场这个行销活动，有非常多美的活动来控场，对，但其实呢，今天的主流是，其实我从15岁开始，我觉得男人平面模特儿。那第一句话，大家会问的最多的事情就是说，那摄影师为什么要拍你的照片？其实第一个方式是第一个目的就是为了商业用途，第二个就是练他们的人像的摄影。那他们在付费的过程当中会得到模特他们的资历、他们的表情、他们的肢体、他们的妆法的能力，还有一些服装制装的能力。因为我们一出去拍就是3-4套衣服起跳，然后基本上都绝对不会重复，所以自己变成我就是消费的一个理由。对，好。那么其实在拍照背后有非常多很有趣的事情，像这张照片呢，是我爬到将近1层楼高的一个楼梯，那也是一个随性就爬上去，然后这张照片大概撑了10分钟左右吧。那大家可以去分析一下它的支点在哪里，因为我下来的时候手可能是抖到不行，我没有办法拿东西，然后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就决定说我肌力一定要认真做，在健身房的时候，但是到现在是我还没有完成这件事情，所以就是说说就好。好，那所以呢，我会把摄影师定调为一个很喜欢把模特儿乱丢在任何地方的一个东西，因为包括像是很高的地方，包括像是顶楼的围栏旁边，这个是在2楼的废墟，我就穿着高跟鞋这样爬过去，然后就爬不下来这样子。那除了这些楼层之外，还有更高的，这是17层楼的高很高的顶楼，那旁边你只要再一步，你就会直接直直撞到就是17层楼下面的那些车水马龙。那这也是它窗台旁边一掉下去就，对，所以每次上工前我都会很犹豫说，就是意外险啊、投资保险这一块的相关问题。如果大家有那个人知道的话，可以跟我讨论一下。对啊，那除了上山之外，下海也是一定要的，包括就是在水中的摄影。那不信不会游泳的人，水母漂算是会游泳吗？我会水母漂，不管我都算是一个会游泳的人。Anyway， 然后在拍摄的时候，其实我的口袋要放很多的钱块，我才沉得下去。然后摄影师的设备也是需要非常多的防水设备去结构出这一张照片。那么当然，有时候我们在柏油路上，很烫的柏油路上，你要躺着享受阳光。或是你要在很刺很臭的草皮里面，然后觉得哇我很日系，然后我很开朗，我很阳光，这些都是习以为常的事情。所以呢，大家可以知道，其实照片上的建构下来都不一定是真实的。那这张照片也是为什么我不担任就是你知道 runway 的模特的原因。刚刚后面有的是辅仁大学的模特，对不对？对，那你应该可以看到，这真的只能走平面，我只能在我平面圈生活，因为我的身高不够。但是大家知道，照片是可以建构出来的，但是。其实并不是每件事情都那么完美，因为常常会收到摄影师就是传这种照片给你，然后他们会放大，然后贴在你的涂鸦墙上面，我就不多说了。好，那我这边有一个影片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是我在拍摄过程当中的一个幕后花絮，是拍一个
然后说他，我说呛到是不是？他说一张效果就出来了。所以其实呢，我们每次都在追求一句话，就说一张效果还好，不敢没有那么好。所以还是要讲一句话安慰我们一下。对，所以就会形成这一张你们在焦点创人物上面所看到的这一张照片。对，所以幕后呢其实很有趣的。那么在这一个从镜头前到镜头后的时候，其实我要说的是，我现在的角度，我现在的方向，已经慢慢的从镜头前一直到镜头后，也就是比较走向影像制作导演的这个类型，所以我也带来一支影片要来跟大家分享是我的作品。那音乐可以帮我调大声一点。他们有一个活动，然后是篮球的比赛，然后帮他们拍摄形象片的部分。那瑞布其实是一个很叛逆、很个性的孩子，所以拍起来非常好玩，有很多的空间。不过我会接触到影像拍摄，像陈毅所说的，我们上大学之后，他去学了很多的技能，所以那个时候就学会拍片，才发现说，是我前面的一些经历累积成我对于镜头是很有感觉的。对，这是一对一的篮球比赛，就是这一台车到哪里，那边比赛就会开打，这是他们那时候的一个活动的概念，所以他们叫做 Red Bull 的 KOTR King of the King of the Rock。所以在哪里？在这里。所以我从一个我在镜头前，我一个是一个被选择的状态，我是一个要被选择的一个人。我现在我该决定说，我该怎么选择别人，我该怎么把别人塞在我的镜头内，我该如何去建构我的影像，我脑中那些画面。所以这个就是我通常工作中会看的状况，就是一个 monitor， 就是导演会监看的一幕。然后其实当导演很难。因为除了你不仅只要分镜漂亮、镜头漂亮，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你人生的历练，就是你要经历过多的事情，你要过多的情绪，你才可以把你所有东西传达给你想要传达的那些人，你才可以讲得出来，才会有力度去讲这些事情。所以这也是我正在学习，然后我正在一直在尝试的事情，也是因为我也是变成一个我很爱去接触不一样的事情的一个 个性。然后，所以导演除了这一块之外呢，这是我工作的环境、工作的状况。除此之外呢，你还有需要更多的能力，包括像是场面调度的能力，你必须更有条列、更有策略的去组织你的整个团队。你要去沟通，你要什么画面，你要能够去引导演员，你要会画分镜表，这个真的超难，因为我很难不会画好，我只会画那种竹签人，所以每次在沟通画面的时候，其实我很痛苦。对，然后也要场面调度的能力。那么当然呢，其实我觉得不管在镜头前跟镜头后，我觉得很重要就是你永远逃不了，就是有很奇怪的照片会产生。对，好，所以呢，其实在这过程当中，我决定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也在想说，那我们品牌区隔是什么？因为我是学公共关系及广告学习，我们学策略，我们学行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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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Hello，OK，、okay, 没关系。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学很多怎么样去找出自己的定位，我怎么样去找出自己的品牌的利益点，然后我可以在这个市场当中去突破。所以在有一次有一个比较资深的前辈，他跟我说，你的功能就是你很会讲故事。我心想说，废话，我是主持人没有啦，开玩笑，其实应该就是他的意思是说，你应该去组织你的能力，因为我很会讲话。我讲故事，所以我可以在这个地方运用我两边的能力去连接。那再来就是我在镜头前，我是个演员，对，我演过什么少女时代一个小角色，跟王大陆手牵手然后唠三天，对。所以在镜头前的时候跟在镜头后，我可以运用我在镜头前的能力，我能够更以身设想去接触演员，我去引导我的演员，我去告诉他说，你的角度现在下巴往下15度角，你的双下巴会有比较好看一点点之类的。对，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我发现很多事情是一个自我角度的切换，就是
很多时候我们在选择你外要的东西的时候，你会不小心去把一些你不要的东西舍去掉。比如说，我决定做广告，我决定拍片，我会去掉一些我行销、我广告、我学的这些技能。可是其实并不然，它是一个自我角度的切换，一个自我的连接。举个例子来说，好了，就是我前几天拍摄一个广告的画面，前几天拍摄，我是演员，然后那时候出了一个问题，就是中间的联络人只跟我们接了2个小时拍摄时间，但是其实他们是有出问题，真的拍摄时间需要到4个小时。那在那个时候，我们就是在想说，该怎么办？然后这个时候，我就可以以一个我是一个制作的角度，我是一个导演角度，跟他说，那导演没关系，我们提前往2个小时往前拉，我们先把戏对好，我们先把戏走好，我们时间到可以直接安排。那最后这件事情是被顺利解决的，然后甚至更快的拍完，就2个小时就拍完了。所以这是我最近实际运用到一个例子，也就是我刚刚所说的，就是提供给大家一个就是自我角度的切换，在一个镜头前跟镜头后，我去切换我自己所谓的角度，我自己去连接一些我这些历程过来的拼图，然后最后可以拼成一个你未来想要的蓝图。那么最重要的是什么？其实我刚开始受邀然后要来演讲的时候，我是很焦虑的。亮亮知道，我真的非常焦虑，因为我觉得我不像是刚想跟陈立，然后还有大家一样，都是有一些已经完成计划在那边跟他分享。对，我不是一个很成功的导演，我在这条路上还在努力当中。可是，在这个重新思考的过程当中，我也是到现在我才发现，这些能力它是组织成为我的一个很大的能量，它是组织起来可以变成一个更高的效能。所以我觉得今天就是跟大家分享我的故事，然后我觉得也提供给大家一个思考的角度，是一种自我切换，你有一种自我换位的角色，然后可以让你们让你们在未来或是你们想要的东西，可以慢慢组织成为自己一个产品的一个独特的产品力，然后成为你自己的市场取得。对，在这边分享给大家，谢谢。有一天，小明走在时代尖端，然后他就被刺死了。谢谢大家，谢谢心意。好，谢谢心意。好，心意真的很焦虑，他前两天大概焦虑到就说蜷在椅子上，然后说不行，我现在好焦虑，然后说整个人就是他就非常就是无法这样。然后我之前在跟他接洽，就是我相信他可以把这件事情做好。然后我觉得就像今天的演讲一样，其实大家看到演讲就没有很好、很完整、很棒。但是其实他在后面不知道焦虑几百个夜晚了，然后我就一直可以的，心仪可以的，很像妈妈有没有？那等一下可以再去跟心仪多交流。好，那我们紧接着赶快欢迎第三位分享者，我们的第三位分享者是我们的外交部青年国际大使。